欢迎收看30岁不上班，宅家学习做饭日常 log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来做菱角。中秋的时候，我爸一下在网上买了5斤菱角，再不吃又要坏了。今天我都给它剥了。这个菱角也太难剥了吧！试了很多种方法都不好剥，最后发现还是砍了4只比较好剥点。剥菱角简直就是纯折磨人。我们家之前还没吃过菱角，所以我爸在网上刷到了，买来尝尝鲜。就剥了这么一点菱角，剥了好长时间。我家以后恐怕再也不会买菱角了。看我把我的手剥了黑黑的，找了个教程做菱角焖鸡。正巧中秋还有半只鸡还没吃完，在冰箱里放着。我要开始做饭啦！这个鸡冻成这样了，焯下水省得再解冻了。本来我今天没打算吃这个鸡，所以也没有提前解冻，直接焯水不解冻了。提前放了点盐，省得等下炒鸡的时候粘着。这个鸡也不知道谁切的，特别大块，应该是我爸切的。我记得他买回来的是一只整鸡。后面这个放细粉的就是我们自由发挥的。我们家只要一炖鸡必放细粉，我们全家都挺爱吃这个的。好啦，做好啦。这个菱角吃着面面的，很像荸荠。我发现我做鸡肉这一类的很奇怪，肉吃的不咋好吃，但是菜和细粉都特别好吃，有味儿。拜拜啦。